对，今天我们有就是商量了才安排一些歌曲呢。那所以下来的这首歌呢，也是一首非常可爱的曲子。那这首歌呢，我非常非常的喜欢，因为它的音乐节奏全部都觉得很可爱，会让人家觉得很心情会很愉快这样。对，好，来，就这首送给歌。大家一首《大田后生再来》。耶。世人啊，快活无几工，一条大路做两班啊，只为行地方。唔惊唔惊就唔惊，我是好西行。风大雨大日头大，我就是甲打拼。他们都很团结，东街口的路边有很多奶茶店。零零后的同学，你不会说方言。这一人一世人啊，快活无几工，一条大路做两份啊，今日要行地方。唔惊唔惊就唔惊，我是好生行。风大雨大日头大，我就是甲打拼。呀咿呀咿哟。呀咿哟喂，呀咿哟，呀咿呀咿哟，呀咿哟喂，呀咿哟。我生活的地方叫做大田县。县里很多的姑娘，她们都很安全。一年四季的秋风又吹到这里，我是年复一年，你说多赚点钱。这来自西人啊，快活无几工，一条大路做两班啊，地里不加地方。唔惊唔惊就唔惊，我是好生行。风大雨大日头大，我就是甲打拼。这来自西人啊，快活无几工。一条大路做两份啊，去你要行地方，唔惊唔惊就唔惊，我是好生行，风大雨大日头大，我就是甲打拼。1, 2, 3，呀咿呀咿哟，呀咿哟喂。还有机会，还改次我们还能再合作的话，如果这首歌的话，我们一起去排一点舞蹈，一起来。好啊，可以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我们刚才经过的时候，人家看见一位我们的老板，没有拍到他，老板也是很可爱，应该拍一拍他，让他很开心。对，他就这样子，对，走过，好可爱、啊，一路走一路讲。对，就是这首歌，就是让人家的心情比较欢愉一点点，很可爱，我觉得。希望在看直播的朋友也会喜欢。对，他的歌词也非常非常可爱，也有意思、啊。对啊，醉郎及西郎，快活过鬼刚。就是快乐跟不快乐，有时候选择快乐会好过一点。对，反正都是要过的日子，那不如开心的过更好。是。